感谢中国东方歌舞团艺术家们的精彩演出。女士们，先生们，让我们欢迎华为常务董事、终端 BG 董事长、智能汽车解决方案 BU 董事长余承东先生。各位来宾，各位朋友，大家下午好，欢迎大家来到深圳湾体育中心来参加华为剑飞凡品牌盛典。去年九月也在这里，我们和刘德华先生一起见证了非凡大师品牌的诞生。不是天生非凡，而是敢于非凡，很好的诠释了非凡大师的品牌理念。九月七号，我们开启了全球首款三折叠屏手机 Mate XT 非凡大师的新品预礼，广受大家喜爱。初秋九月，让我们一起开启新篇章，见非凡。华为一直是折叠屏手机行业的引领者，我们一直把极致的科技和体验通过我们的新的技术的创新带给大家。回首到2019年年初，我们发布了全世界首款外折屏的折叠屏手机 Mate X， 首次开启了无缝外折叠屏的新的时代。我们第一次把折叠屏在盒上没有缝隙，我们从为这个产品也付出了很大的努力，从 X 到 XS 到 XSR 来解决了外屏和可靠性的努力。我们的硬翼铰链的技术的突破，我们的硬翼铰链在2021年年初，我们发布了全世界首款大内折屏内折叠屏手机盒上没有缝隙的华为 Mate XR， 上市以后深受消费者的喜爱。2021年底，我们又发布了全球首款盒上没有缝隙的小折叠，开创了无缝小折叠时代的领先。去年3月份，我们推出了华为 Mate X3， 我们是首次把大折叠屏手机做到了直板机的厚度和重量，而且打破了消费者对折叠屏手机的厚重不可靠的固有印象，将这个体验有一个重大的提升。去年9月，我们随着先锋计划，我们上市的华为 Mate X5 不仅提供了轻薄的机身，而且支持了防水无线充电，支持了北斗卫星消息，支持了有线无线超级快充，支持了我们的昆仑玻璃以及玄武镀膜的这种屏幕保护，可以说支持了最新的无线的通信的技术，可以说真正的全能折叠机，轻薄之上全能折叠，一应俱全。今天我为大家带来了大家都能想得到但是做不出来的产品，我们团队为此奋斗了5年，始终没有放弃，我们敢于突破，敢于非凡。今天我们将再一次改写行业历史，将科幻变为现实，引领折叠新时代。这就是我全球首款三折叠屏手机华为 Mate XT， Mate XT 非凡大师。这个 XT 的X 是我们的这个折叠屏的这个书写的首字母， T 有多种含义， Triple 是三折叠， Technology 是顶尖科技，
劝的啊，也是引领未来的未来趋势，所以我们把它取名叫 Mate XT Ultimate Design 非凡大师，这个 T 啊有的三层含义。这是全世界首款三折叠屏手机啊，可以说我们为了这个解决一个产品的能够量产和可靠性，我们付出了巨大的努力。展开这款手机，大家看到就是一款啊，10.2英寸的，全世界最大的啊，最大最轻薄的，相当于一个平板一样的啊，超轻薄的啊，全世界最大的手机。我们一直有个梦想，我希望把我们的平板装在口袋里，今天我们这个实现了。它同时又是全世界最薄的手机，只有3.6毫米，大家看看这个厚度啊。同时华为 Mate XT 非凡大师，非凡科技独领非凡，它是中轴对称的设计，是我 Mate 系列的家族的经典的传承。同时大家看到我们采用了我们经典的传奇新传，我们从2020年 Mate 40S 开始就开启了八角星钻的设计。八角星钻是非凡大师系列的经典设计语言，华为 Mate XT 非凡大师以传奇星钻设计独领非凡。我们以极致的工艺勾勒出优美的正弦曲线，形成了立体光轨的视觉效果。看到这个金属的这个 deco 上有纹理，这就是岩脉纹。这岩脉纹理我们是千锤百炼80层金刚合一的高温锻造，是手工的降噪，每一片的纹理都是独一无二的，因为是扭转出来的，手工扭转出来的，真正的精工细作，22天78道工序，岩脉纹理精心真品。这个岩脉纹理每一片都是独一无二的。我们还带来我们侧边的这种乌金的腰线，明暗相间，交相辉映，乌金腰线雅致光影。还有我们的非凡降噪徽标，彰显真品风尚。我们的主题是大地岩脉主题，致敬鎏金岁月。我们还带来100万级钢琴名奏的非凡雅韵的专属铃声。我们为这款产品提供了两个颜色，一个是瑞红，精致优雅，红和金搭配的，还有一款是玄黑，是黑金和黑色，经典奢华。这就是华为 Mate XT 非凡大师，非凡设计，独领非凡。非凡体验，体验辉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将科幻带进现实。
真正的一机多能啊科技新物种，可以一折使用，可以两折使用啊，可以三折使用，所以是带来真正 的方便性，一折两折三折。我们在值机的时候是吧，我们这个比如说我们出差，我们平常啊办值机，我们就一屏啊平常看信息，一折就可以了啊，便捷从容。我们在候机的时候，我们展开看信息，我们可以两折啊，两折使用，能高效的浏览。比如我们在途中啊，飞机途中，我经常我要看资料，我看资料，我下载的资料，看像这样的分析报告，这行业的 PPT 分析报告，用我们两折屏手机看起来都有点吃力啊，但所以需要我们三折叠展开以后啊。过去我们在电脑包里还带了个平板，就是因为我要看这样的资料的用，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带来真正的大屏的沉浸阅读。非常复杂的这种啊页面我们都能看得很清晰。还有我们大屏的阅览啊，因为我们带来了这个，给大家赠送了这个保护壳，这个保护壳一个保护壳支架啊，可以撑住在桌面上，可以这样放啊，这个可以立上，它既是保护了手机，同时啊又带来这种支架的效应啊。所以这样的话，大家看看我们的大屏的阅览，我们看这个PPT， 大家看到我们比两折，大家说不就大了三分之一吗？但是的阅读面积可大了两倍以上，大家看一下啊，因为我们大量的内容是长方形的啊，是矩形的啊，不是正方形的，这是原因导致的，真正带来非常好的阅读体验。我们大屏啊，在观影，大家看看观影的体验，我们展开之后啊，这种巨幕的沉浸体验带给大家。是大折叠一屏手机的两倍以上的观赏面积。看我们看图片啊，然后我们展开以后啊，是2.5倍的这个大中折叠的这种手机的啊这种就普通的原来的大折叠的手机的两折手机的阅读面积观看面积。我们在大屏理财，大家看看可以这样，不但看到个股，还能看到大盘，看到走势，是吧？非常棒哈！大家我们看小红书啊，展开以后啊，图片和评论同时的图文并茂啊，视野更广，细节更多，更沉浸，更生动。他们开玩笑说，展开之后小红书秒变大红书啊！啊，我们还可以这样用啊！你看我们这个支架，这是我给我们团队提的要求啊。就我们做了270度旋转的支架，这样旋转以后，这样支撑，大家看到吧？啊，这个支架可以旋转的，这样支撑旋转以后，就我们可以竖起来看，所以支撑在桌面上啊，竖屏浏览优雅自在。我们这样刷抖音啊，看一些视频，看竖屏内容，带来真正的沉浸感的大视野，非常棒的体验。我们还有 AI 大模型AI 小易云啊。小易 AI 进入手机中，我们 AI 的翻译啊 ，AI 的摘要，我们看一篇文章，我们摘要分屏可以两边，直接把摘要出来了啊，海量资讯，秒出观点。我们的 AI 翻译啊，大家看看我们用双屏分屏啊，我们可以一边看原文，一边看我们的这个翻译出来，可以直接对照翻译啊，一屏进来。我们 AI 还可以做自身编辑啊，你可以自然语音对话，你比如我写一个发音稿啊，它可以帮你 AI 帮你运色，然后我说一个英文发音稿，它可以帮我翻译啊，这样是真的是很便捷啊，可以迅速帮你润色再啊，然后帮你翻译成英文。这就是华为 Mate XT 非凡大师给大家带来的非凡体验。华为 Mate XT 非凡大师，非凡科技成就非凡。我们说我们为此奋斗了5年啊，我们这个研发就是我们解决了屏幕和铰链的技术突破，解决了产品的可靠性的问题，将科幻变成现实的关键。我们第一次将铰链系统啊实现内折和外折的合一，我们是全世界第一家突破外折也是外折的，同时也是全世界第一家把内折做到了合上没有缝隙的。今天我们带来了我们新的
这个内置和外置的合一，是双轨联动啊，真正的巧夺天工。这就是华为首创的华为天工铰链系统。我们第一次实现了超薄大屏，实现了内外弯折同时进行。因为解决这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可靠性难度非常大，因为内折我们的阿角非常小，而且要内折要能够支撑那么小的这个每一折这个内折里面的弯阿角很小的时候，它弯折是很难实现的，所以这个要内折的抗挤压。但内折要如果有抗挤压的话，我们外折呢又需要抗拉伸，外折因为屏幕露在外面，要屏幕的这个叠层要可靠，但我把叠层厚度和可靠性和各方面加上去以后，那内折就没法折了，所以两个是互斥的。这两个互斥的在维持我们解决这个量产问题，我真正我们做了这么多年的努力看起来做一个样机出来非常容易很早我们就做出样机，但是解决量产非常难，所以我们解决了这个产品的设计的以及工艺可靠性的这个功课的难题，终于今天我们把它带给了大家。我们为了解决这个屏幕外层的可靠性哈，大家看到我们用了双层的抗冲击的复合强韧叠层结构，下面这个屏幕里面在下层有一层最大的业界最大的 UTG 玻璃，在屏幕上面的里面这一层322平方厘米的，我们在表面上还有一层非牛顿流体材料的这样一个材料这个覆盖层大家知道我们从 Mate X3 X5 我们都用了这个非牛顿流体材料，我发布会给大家讲过，遇柔则柔遇强则强，这样容易弯折但同时抗冲击防止有些东西碰上了以后把屏幕给冲坏，所以真正的呢我们把抗冲击能力来提升了30%以上。这就是我们同时在这个因为手机非常轻薄像薄片一样只有3.6毫米，所以我们在还加上前后的壳子和屏幕，所以我们电池只有1.9毫米的薄如蝉翼的电池，是全世界最薄的电池，在里面三片电池组合起来达到了5600毫安时的大容量的硅负极电池保证好的续航。我们支持66瓦的有线超级快充和50瓦的无线超级快充，而且还支持零息通信给你提供好信号时刻在线还有我们支持天通卫星通信，打卫星电话和发卫星消息，在没有网络覆盖的地方没有信号的地方能卫星电话还是非常重要我们自从华为的旗舰手机支持卫星电话卫星消息以来，已经多次实现了救援，我们记得有驴友走失了在无人没有手机信号的地方靠我们的卫星电话救援了，我们看到还有一些在中国西部车坏了在没有荒无人烟的地方就是靠卫星电话实现救援了我们也看到过去大家看到一个报道在沙漠里有几个人的车坏掉了，但是他们带着卫星电话坏掉了，他们很遗憾的是他们没有一个人带着华为手机，如果带着华为手机那可能可以避免这次灾难的发生。还有上次中国华北华大水通信基站断了坏掉了这个没有地面通信，这时候也是靠我们的卫星电话来实现救援的，所以这个是一生用一次以一次续一生的功能。这就是华为 Mate XT 非凡大师给大家带来的非凡科技。华为 Mate XT Ultimate Design 非凡大师，非凡影像记录非凡。大家刚才看到我们那个相机的爆炸图，大家可能看明白了，这是我们的主摄，我们采用了5000万像素的10档可变光圈的这个主摄，带光学防抖的，光圈最大达到 f1.4 的超大光圈，小光圈可以达到 f4.0。大家知道，在暗光拍照、在人像拍照的时候，我们需要大光圈，但是在拍风景、在拍更高分辨率的图片的时候，我们需要小光圈。
所以我们死挡可变那个超光面这个摄像头带来这个强悍的主摄的能力。我们还支持了潜望式的 5.5 倍的光学变焦的潜望式的长焦镜头，这个带光学防抖了，还有我们的超广角摄像头，还有我们的这个激光对焦以及度光谱的这个传感器，带来强大的影像的硬件能力。它同时搭载了我们的 XMAGE 影像引擎，带来了非凡影像，记录非凡。我们 XMAGE用 F2.0 大光圈拍出的这个光影人像，这小女孩灵动的舞姿，背景虚化恰到好处，光影交织质感非凡，非凡影调如歌如诗。这个是用 XMAGE 可变光圈 F4.0 小光圈拍出的黑白风格的影像，光影极致润味，气质端庄高贵。这个是在新疆昭苏，也就是天马的故乡。看我们用F2.0 的这个可变大光圈拍出这个人像，无论人的气质还是马的光泽，都能准确的表达。这个是在格陵兰岛，用 5.5 倍的潜望长焦拍的格陵兰岛。我们这个项目的代号，在研发内部代号叫格陵兰，象征着非凡探索、无畏前行的精神。这个是在西藏绝世秘境的萨普神山，左边这个图片我们是广角，用10公里以外，我们看用 5.5 倍光学变焦来拍10.5公里以外的那个远处的那个雪山，大家看看清晰可见，我们强大的这种变焦能力。这个是用我们的广角微距 2.5 厘米的广角微距拍的这个百花建盏，建盏是宋代第一茶器，它的百花的纹理纤毫毕现。这个我们的风驰散拍，我们在运动中的那个小孩捕捉住这个孩子爸爸和女儿这个一起的温情的时刻，这个动的画面就非常难得的捕捉风驰散拍。我们 5.5 倍的长焦也能支持风驰散拍，这就是在也是在新疆昭苏拍的这个纵马驰骋的女骑士在雪山草原间策马飞驰马的肌肉线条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清晰可见。这个也是用我们的 5.5 倍的长焦风驰散拍，捕捉到了鲸鱼和飞鸟腾空的决定性瞬间，也是在格陵兰岛拍的。我们说拍一个风景，我们希望把景物再扩大一点，我们用 AI 来扩图，大家看一看能不能扩得出来，扩的效果怎么样。大家看看拍的还是可以的是吧，还是有想象力的。这个是我们华为松山湖小镇，这是李小龙他住的宿舍的窗外，这个他拍了窗外这个建筑，他来消除了一下，大家看看能不能消除掉这李小龙他是消的我们看一下看消的怎么样是不是很酷再也不怕窗外的风景被建筑挡住遮挡了这有时候你们出去带家里的孩子你们出去拍照，有后面有的一些人想把它消除掉，看看能不能消掉修，大家看一下效果怎么样轻松修图AI 修图。我们还有一个 AI 云增强拍照的时候人脸的那个都的增强，大家看一下这个，我们让画质增强，我们拍一张合影，拍完以后送到云端去这个我们那个相机那个图库那个里面有个魔法棒，点一下魔法棒
他就把照片存到云端给你修图。我不知道屏幕上大家能不能看得清楚啊，这个原来的图放大的这每一个人脸，到你看这个，发现人脸的清晰度大幅度提升，我每一个人的人脸都清晰的提升了，这就是 AI 带来的神奇的效果。其实这个功能从 Mate 60系列、华为 Mate X5 啊系列、Pure 70系列、Pocket 2这些手机都支持，都支持这些有趣的 AI 功能，欢迎大家体验。因为原来我们没有去发布会，也没有讲啊，所以今天这个在这里给大家讲一下。这就是华为 Mate XT 非凡大师，非凡影像，记录非凡人生。我们这是在 Inbox 的为大家提供了啊诚意满满的真品，包括 FreeBuds 5的真无线耳机，包括88瓦的超级车载快充，还有66瓦的有线超级快充，还有这个保护壳啊，这个带支架的保护壳啊，这个带旋转支架的保护壳。我们这个旋转支架的保护壳是一个超轻薄的超强的仿纶纤维做的，270度的这个角度，这个旋转可以支撑横着支撑和纵着支撑啊，这两个角度啊，非常精妙的设计。这也是在支撑架里的业界我看到的可能第一个在保护壳呢支撑这样旋转支架的啊，这我们也可能会成为整个行业的一个方向啊，虽然一个小地方。但今天我们说我的梦想把平板放在口袋里，把电脑放在口袋里，大家看看键盘，我们的键盘，把键盘也放到了口袋里，电脑放在口袋里，大家看一下啊，这个键盘还在鼠标窗口，这个是鼠标窗口，你不用去摸那个屏幕了，对，真的是不是很方便啊？把电脑放在口袋里，一机多能，真正的科技新物种。啊，这就是全球首款三折叠屏手机华为 Mate XT Ultimate Design， 非凡大师给大家带来非凡设计、非凡体验、非凡科技和非凡影像。啊，去年9月份我们在这里和刘德华先生一起共同见证了非凡大师品牌的诞生，今天我们再一次携手刘德华先生带来非凡大师家族的首款折叠屏手机华为 Mate XT， 非凡大师开河间见非凡。这句话听了成千上万次，今天它让我想起很多往事。起初是本能让我从零走到一，就像一个笨小孩懵懵懂懂站在聚光灯下，谁不想红啊？为什么非得是刘德华呢？后来幸运地迈出第二步，用时间积累起一点点人生的厚度，想再往前走一步的时候，现实告诉我抱歉不可以了，但我想要试试，不是为了得到什么，只是想看看更宽的地方。一、二、三，在无人之境更进一步，
这时才发现，真正的宽是无边无际，忘记什么是宽。这样 OK 了吗？没有，从一走到三很难，但更难的是从三回到一，就像用半生把书读厚，再用半生把书读薄。四十余年演过太多的角色，其中有一个最重要，就是简简单单做回华仔。纵使历经一切曲折，身段永远是平的；纵使走过所有路，见过所有人，知道所有事，还能简单如一。心有三千大世界，做好一个平常人。一开一合间，从容有度，非凡如一。开合间，见非凡。感谢非凡大师的品牌大使刘德华先生，完美诠释了非凡大师的品牌精神。从一走到三，从三再回到一，这是一种人生的境界。我们这款产品已经于2024年9月7号开启了预订，今天我们来正式公布一下它的价格。有三个配置，它的价格是16+5+19999元啊，16+5+2G21999元，16+1T23999元，预计9月20号早上啊开始发售，正式发售。因为这款产品的成本非常高。非常高，我们也希望在今后的这大量的发货过程中，通过工艺的改进和良率的提升，能够来降低成本能够让我们同样为大家带来了非凡的尊享服务，包括管家上门服务和门店的礼遇，还有包括屏幕的兑换一年一次的屏幕优惠一年内一次的屏幕兑换服务，还有屏幕的保养两年内4次免费的叫换保护膜，如果那保护膜不小心就磨损了或者刮伤了，可以去免费的换膜。这就是我们非凡大师家族的所有成员包括我们的手表还有 Mate 60RS 手机。我们同时还为大家提供了非凡大师限时体验空间，就今年9月14号到9月27号。在上海陆家嘴的这个滨江大道，欢迎大家去体验非凡大师家族的全体产品。每个人心目中都有自己的非凡大师，刘德华先生就是我心中的非凡大师。其实我们每个平凡的人也都会在生活中看见、听见或者遇见非凡的人与事，我们也希望更多的人知道他们的故事，所以我们推出了见非凡品牌计划，今年10月和大家见面，敬请期待。让我们从一个个名字里听听他们的故事，从一张张面孔里见非凡。 Hello， 大家好，我是刘德华。因为最近都在演唱会的过程中，所以很遗憾没能来到发布会现场跟大家见面，但是我依然想跟大家一起庆祝华为 Mate XT 非凡大师的成功发布。在这里我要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见非凡品牌计划将正式开启，就让我们一起在一个个的名字中听听他们的故事，从一张张面孔里见非凡。
敬请期待。再次感谢刘德华先生对健非凡品牌计划的支持。2013年，11年前，我们发布了华为消费者业务 Make It Possible 一心建言的品牌理念。我们这样一群心怀梦想的平凡人，敢于突破，敢于创新，致力于为消费者带来非凡的产品体验。经过多年的努力，我们终于在2020年做到了手机全球市场份额的第一。后来遇到4轮的制裁，我们的市场份额曾跌到谷底，但我们从未失去信心，不断创新突破，追逐梦想，永不放弃，把不可能变为可能 ，Make it possible。去年9月 ，Mate 60先锋计划启动后，我们的产品深受消费者的喜爱，助力我们重返赛道，再次崛起。在此，我特别感谢广大合作伙伴和消费者们对我们的鼎力支持与信赖，谢谢你们。9年前，伴随着华为 Mate 8手机的上市，我们的品牌之歌 Dream It Possible 我的梦首次亮相，很好的诠释了华为终端 Make It Possible 以心见言的品牌理念。我们的每一次突破与成就，都是因为我们相信梦想的力量，敢于打破常规，创造非凡。9年前，我们有位老朋友，他首次演绎了 Dream It Possible 的中文版。今天我们再次邀请这位老朋友与大家一起重温我的梦，欢迎。想飞就用心的去飞，谁不经历狼狈，拥抱一因为你是我的梦。谢谢，感谢张靓颖的精彩演出。